感谢，我是立法委员陈廷辉，而且感谢大家，多谢大家到参加、到支持。骑上选举车向支持者说多谢。台南市第3选区的立委陈廷辉以132377票成功连任立委，不止拿下台南市立委第1高票，在全国女性立委当中得票数也是第1。我过去得票率是69.77%，那这一次我突破了70%，所以我们不断的跟自己赛跑，也不断的跟自己比赛，所以我希望说我们可以把这些成绩。跟我们的选民交代。车队扫街写票，沿路不少民众发恭喜，这次的得票数是民进党全国第1高票，因此互看好可能是后一届台南市长的热门人选。我会继续为台南而走，会继续为台湾祈福。可是，国会未来的生态，我们也要继续努力。不论是哪一个角色，廷飞一定都会做得很好。对此，陈廷辉无教话讲死。强调伊有信心会当用过去的经验为后一局来努力。总统的选举，赖清德伫台南得到57万外票，得票率高达50.95%，虽然是全国各县市的冠军，不过陈廷辉讲，接落来要面对立法院调小野大的局面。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。